来看这样的治安死角真的很危险，就是呢花莲国统饭店之前因为经营不善，去年呢是被教育部这中部的办公室收回，不过半年过去咯，好来看这里完全呢没有任何整理跟规划，任由700多坪这么大片的土地荒废沦为废墟，每一层都给你敲的都这样子，废土垃圾堆得像一座小山，整片天花板裸露铁条和电线，消防管线也不见踪影。来到另一边大厅更夸张，地板全都是废弃木材和碎玻璃，值钱的电路板也被随便丢在地上。它排不掉吗？没办法排，全部都那个管路都打断掉的，堵塞的。户外游泳池情况也很糟，地上瓷砖脱落，池子里还有没清理的落叶，只要一下雨就会积水，夏天快到，担心滋生病媒蚊。那段时间都超过半年的时间，你造成附近的居民的那个在环境卫生感觉上面的话都很不好。驻守保全员口气很无奈，因为原本热闹气派的大饭店现在却成了这副模样。那有几个管理员走来走去的哈，搞不清楚到底干什么。前身为花莲教师会馆的国统饭店因为经营不善倒闭，教育部接手管理，虽然聘雇保全员固守，可是和前业者打官司缠讼将近半年了还没有结果，只能任由造价上亿的饭店沦为废墟。中天新闻廖威玲、林敏珍花莲采访报道。